下我要讲这个工具叫连续向下探索，对不对？连续，什么叫连续？就是当我点一下，是不是在做 G 的分析？可是它的第一个是什么？2011年第一季，第二个是2011年第二季，第三个是2011年第三季，第四个是2011年第四季，第五个是2012年第一季，可以理解吗？可不可以了解什么叫连续？可以了解了吗？连续，可以哦，可以哦，好。那请问一下，连续分析它的好处是什么？是不是可以看到更细致的变化？对不对？可是很细致的变化不适合，真的不适合去把全部的资料呈现，然后去给老板看。比较适合去呈现的只有最后面，而且通常主管要记太多的事情，所以我们了不起给他看个一年四季就好了，可以吗？好，你有没有发现这边它是逐渐往下，对不对？这边持平，好，这边开始有逐渐往下，然后这边有逐渐上升，逐渐上升，逐渐上升，可以吗？好，这意思是什么？从2016年之后，几乎就是各季的变化，就是好像就是逐渐上升这样的趋势，可以哦。好，那当然这边有微幅减少，哎，刚好是在什么？2020年的第二季第三季那个时候，好，所以那就要去想一想，到底那个时候跟进口需求有什么关系，可以吗？好，那接下来，还要不要再继续往下细致的观看？请点它。过度的细致化会让自己也看不懂，因为你在看后面，你已经忘记前面了。好，建议改成折线图。请改成折线图，点一下折线图。请问一下，所以这就很像什么？股市的那种上下的高低震荡分析了，对不对？